我妈妈以前都没戴过头纱，戴一下怎么了？我妈说该看镜头了。一下子没做好表情管理，一字肩遮手臂更好看哦，这样的高度更合适。儿子，妈和媳妇谁更重要？我妈把我养大不容易，你要包容她。妈这么辛苦把你养大，你可不能有了媳妇忘了娘。这场婚礼真是榨干了我的血汗，偷走了亲家的心肝。这才是我媳妇。我妈说她更喜欢白玫瑰。我平时都是我妈帮我穿鞋的，第一次自己穿不太会。腿站笔直了。